我来这里就是让你活着回去的。现在不一样了，我现在是警察。脑子里做啥？数青年扎根大山，用实际行动书写无悔青春。大家好，我是王一博，由我参演的《中国青年我和我的青春》就要和大家见面了。三段感人至深的青春故事，彰显热血青年的时代担当，为热血青春点赞。热烈的不是青春，是我们。